心满满，一桶霸气橙子，夏季解暑的天花板，跟我一起做吧。我们用4颗橙子以及1颗黄柠檬的话呢，来做我们的霸气橙子。我们把它洗干净之后的话呢，把它切成片。 像柠檬的话呢，有籽的话呢，我们需要把它去掉。好，我们把橙子片跟柠檬片切好之后的话，我们先把橙子放进去，我们适当的加入冰块，然后再用捣棒捣压出汁，然后再把我们黄柠倒进去，把它轻压出汁。我们利用黄柠的酸来提升我们橙子的一个鲜甜度，然后我们再加入250毫升的橙汁。 倒进去，加入1000毫升的绿茶茶汤，然后再加入100克的竹蔗冰糖浆，满满的一桶冰倒进去，然后我们再用勺子把它搅拌均匀。一桶霸气橙子就完成啦！如果你喜欢清爽果茶，这杯霸气橙子绝对值得一试。想要了解更多奶茶制作方法，我们都准备好啦，评论区扣666获取详细信息。我是阿曼，关注我，给你更多实用的饮品教程。